大家好，欢迎回到宋说新语。前两天啊，朋友说我这个声音小啊，咱把话筒举高点。咱继续说炼丹啊，这个炼丹啊分内丹和外丹啊，这个外丹呢就是我们练的 LK99， 内丹是什么呢？给大家看一个内丹的例子，这就是内丹。这是重庆的呀一位29岁的女子啊，从身体里边取出的24颗胆结石。啊，没事就盘着玩，可以说是自产的啊。这个内丹丹炉呢已经破了，已经没了。这个当时呢，他是胆结石，是充满性胆结石，然后呢，去医院去做手术了。那么做完手术之后呢，他觉得这个东西还是有点意义的，一颗呢去送检验了。后来还丢了2颗，这个一共取出24个，剩下这21颗呀，他决定自己留作纪念。每一颗你看都有这个手指头这么大啊，经常在手里边把着玩啊，这个慢慢就看出来是不是有了这个有纹理了都啊。这个胆结石呢，其实你说这个东西它是什么玩意儿呢？就是油脂吧和这些身体里边的一些颗粒啊，其实我觉得更多的是油脂，是吧？那这是不是黄色的？是不是含硫啊？只要上炼丹的朋友，一看这马上就反应过来了，你这不含铅，你这含硫。所以呢，他这是渡劫是无望了，丹炉已经被摘掉了啊。这是炼内丹，炼完内丹啊，我们看一下外丹啊。这是海新明呢最近做的一个实验啊，他还在烧结。你一看这个东西，这就是高温烧结完的炉渣嘛，是吧？海新明呢一直很神秘啊，这是在他频道上又更新了一个视频，这是他断更之后，把所有都删掉了，又重新上传的视频。这海新明啊一直让人觉得挺有意思的啊。他第一个他是有个正规工作的，那现在他的处境到底怎么样呢？有的说是在老全这儿，有的说他在量子能源研究所，到底在哪儿呢？不知道。这是他上传的视频，他说呀，他这一段视频啊，这是放大了2000倍。其中啊有个小黑洞，就这个位置看到了吗？黑色的带个圈看起来呢是显微镜那个 LED 的灯光，但是从哪儿反射过来的呢？他不太清楚。他说把它放大或者变小，然后好像都在这儿，就好像我们小时候看那个，我小时候有那印象啊，看那个画报里边那个墙上贴的画的电影明星，就是他直视的那种画，你到什么角度看他都在看着你。有一次我都有点惊了，我就问别人，他怎么总盯着我呀？大人也在逗我啊。实际上海新明现在就有这个意思，你看我怎么移动，我 zoom in zoom out 的，但这个圈始终都在。他把这个视频就发到网上来给大家看。我觉得这可能这个黑洞里面应该是一个，我觉得是个玻璃的，就是透明的一个东西，应该是个凸镜或者凹镜。这应该是凸镜和凹镜啊。我觉得是个又是个凸面的可能性大，因为我看啊，刚才有的变小的时候呢，那个里边那个反射的 LED 的那个灯啊也在变小，就有点我们在地下车库里边看那个就是那拐角的那个凸透镜啊凸镜的那个情况一样，你稍微远一点，那个它反射的东西就会小很多，并且它特别广角，对吧？特别广角。我觉得海新明搞的这个呢有点像个凸面，你们觉得呢？反正这个铜掺杂铅磷灰石，它加没加硫我不知道，高温烧完之后就是这样的东西，放大2000倍，看起来呢是光怪陆离呀，但实际上呢就是矿渣的颜色，很多都是这样的啊。我原来还准备4、5月份到日本、韩国去露营的，有机会就是见见这几位大神儿。现在看起来呢，各种事儿估计要往后推了。不过呢，希望海新明啊能坚持更新，继续给我们带来惊喜啊。这是海新明的一个实验啊，一个实验，一个视频。讲完海新明的视频啊，我们再讲一讲量子能源研究所啊。那默默也更新了啊。那么量子能源研究所呢，在他们的这个专利申请啊又提交了新的，默默也做了解读在知乎上。我呢就把这几个图片啊，默默这个图片拿下来了，就是下载下来以后呢，我想让这几个 AI 给练练。不是国产大模型 Kimi 出来了吗？我们正好也溜溜它啊，顺便呢再看看 GPT 和 Cloud 现在是个什么成色，对吧？韩文我是一窍不通，所以呢我阅读韩文还真的就是靠 AI， 所以呢正好呢我用这个机会呢我看看 AI 是怎么说的。我们先看
ChatGPT，GPT 4.0 啊。那我把 GPT 4.0，我把这几个图片给大家看都提交上去了，是吧？提交上去之后呢，我问他呀，我说这是啊，最近在韩国提交的一个关于 LK99 室温超导材料的公开这个专利啊，公开提料专利，我还写错字了，给我讲讲说了什么。这是我刚才输入的，因为现输入有点慢。GPT 说呀 ，to summarize the content， 他说这个我如果来给你归纳这个你上传的这个文件啊，这看起来呢是像韩文啊，关于这个室温超导材料的这个 LK99 有个专利，我首先啊要看一下，然后翻译啊，从这个图片里边，然后呢才能告诉你内容，你得等一下。然后他接着说呀，他在这个分析过程中出错了，看到吧？这个感叹号看起来呢，它缺一个 OCR 的这么一个插件，那过程中呢，它没识别出韩文来，我应该装个插件啊，或者是它加的插件出问题了，或者我浏览器的问题。总归来说呢，这个韩文他没搞明白，他告诉了我一系列的处理办法。后来我就问他，我说那你是不是能看懂这个文件中的图像，但是就是韩文的这个不行？说当然能看清图像了，但是这种非拉丁文字啊，像韩文啊，我需要使用 OCR tools 在我的环境中所以呢，他现在是做不了。这是 GPT-4。如果GPT-4 没有完成任务，我们看看最新出的，据说能写小说的 Kimi 国产清华的大模型怎么说？我依然呢是把这5个图片，5个专利图片上传了。我说呢，这是最近在韩国提交的 LK99 的室温超导材料的公开专利资料，给我讲讲他说了什么。你看他说了，从您提供的文件内容来看，这些文件似乎是一些科学数据和图表的图片，可能与超导材料的有关。然而图片中的信息是片段的，而没有完整的上下文，很难给出全面和准确的解释。不过我可以尝试根据图片中的一些关键词给出一些信息来。后来我看了下边的东西，它基本上就是对5个图片中的数字和一些英文字母和中文进行了识别，那韩文也是没看懂。所以呢，甚至包括这个关于 LK99 专利什么的，都是我给的提示他才懂的。他说总的来说呢，这是看起来呢和超导材料相关的科学数据和图表，缺乏上下文。Kimi 呢是没看懂是没看懂。为啥没看懂呢？可能他第一个他是没有能力识别韩文和刚才 GPT 碰到的问题一样，所以呢，仅根据一些零散的数字和中文和一些化学式的英文，它是没看懂的。所以 Kimi 呢，看起来还是不适合做这种科学文献类的阅读。你给他输入一个中文的小说是吧？什么斗破苍穹，让他写下文什么天鹅降临，他能给你写可以可能还差点但是目前的水平了，人家都在迭代。这是国产大模型新鲜出炉的 Kimi 也是不行和 GPT-4 一样，达到 GPT-4 的水平了。我们看 Cloud 3 Cloud 3呢是很牛逼的。Cloud 3我完整的上传了这5个图片，也问了同样的问题，他洋洋洒洒的给我来了一篇英文的回答。他说 These images appear to be a published Korean， 他说跟我说他这看起来就是一个已经发表的韩国的室温超导 LK99 的专利关键点呢给我总结了巴拉巴拉巴拉1、2、3他讨论了什么。然后呢我说好的，我们从第1页开始详细翻译一下好吗？我看他是不是真的看懂了。他说好的，你看他逐字逐行的给我翻译了这个韩文专利的内容他甚至呢为了隐私呢把这个人名都给遮住了。其实也是无用的，姓名某人，你看他遮住了，对我来说就有效的我看不懂韩文对吧？然后你看他翻译的主要内容他说本发明涉及在室温下实现超导的新材料，虽然在当前存在低温超导材料，但是在室温下实现超导仍然是一个巨大的挑战。本发明提出的 LK99 材料据称可在室温下，这是他翻译的是加的据称就2024年5月27号实现超导那么已通过MR 和 X 射线的测试。那这个内容就不是原文了，是他给我讲的内容那第二个合成过程他说呢需要谨慎控制各工艺参数，这个过程呢包括第一调控气氛，调控气氛，李老师你开始烧了没有第二个精确的增加前驱体和掺杂剂，第三
严格控制升温降温曲线，其中包括添加的掺杂剂的种类很多，如氧化铜、铁，具体的分组式啊列下来了。它这个新的专利里边啊是包括铁的，虽然铁下边带个 X， 这个 X 等于0的话呢就没有铁了，对吧？但是它包含了铁，这是一个情况啊。那么它里边过渡金属 M 呢，就是包括呢这个像铁啊、稀土金属啊一些其他的一些这个类型。另外呢包括硫啊，还有其他的。还有阳离子啊什么的，他说我继续翻译其他页内容。那我们看图像3，他说本发明呢实施的一个方案呢是在特定条件下，通过特定工艺可以获得具有第42节超导项的 LK99。那理论基础，他说呀，理论上当进入第42节超导项时，材料会呈现特定的化学性质变化。这个42节超导项啊，估计他识别错了啊 ，OCR 搞错了，请与该节超导项的形成有关啊。它这个42节啊，应该是室温啊。一些早期的研究，它给了一些列出，证实这一点。实现室温超导的条件和机制，那本文提出啊，将第一种金属取代为室温超导体，它的原理啊是在某种条件下可诱导产生室温超导项。不过啊，具体的超导路径再有多种可能性，比如通过掺杂剂、外加应力或者磁场方式。此外呢，该发明认为啊，实现室温超导需要一定的掺杂剂浓度临界值，当超过这个浓度的时候啊，材料进入弗罗德地核态，可能在此基础上诱导出室温超导项啊。他这个翻译里边呢，还是有一些错误的，包括一些名词的翻译，但是他肯定是看懂了，他也理解了，他试图向我解释这个专利是什么内容。总之啊，这个发明提出了2点：第一，利用某些特殊的掺杂剂组分的 LK99 材料，就是图10；第二呢，制定特定的工艺来实现室温超导材料。不过呀，具体的室温超导机制还不完全确定。该发明给出了一些推测，比如可能与材料的微观电子结构和电荷载流子耦合强度相关，但需要进一步来验证。那么图像4，他说这一页啊给出 LK99 材料的可能组分范围，比如 X 是0到 0.4 的铁掺杂，B 呢1到3的氧化物， C 呢0到 0.5 的硫化物等，并强调啊这个合成工艺对项组成和超导性能有重要影响。这一页呢还列举了可能的掺杂元素，比如说一些过渡金属啊、稀土啊和这个铍硒元素。这些元素啊可能通过改变材料的电子结构、电荷载流子耦合方式影响超导性能。那最后一段指出啊，合理的控制低掺杂剂浓度可以获得室温超导项。那么对于过量或过少的掺杂都会破坏超导项。那第5个图片，就上了第5个图片，他说这个页啊就描述了 LK99 室温超导项所需的工艺要求，包括控制严格的气氛、前驱体投料、升降温曲线等等，还指出了只有在这些条件下才能避免材料的合成和相分离。那最后一段他强调啊，通过对这种极富挑战的超导材料来说，合成工艺必须严格遵守专利中规定的参数范围，否则难以复制实验结果。综上所述呢，就是这份专利描述了一种称为 LK99 的铜铁基化合物，据称在室温下给出了超导性，并详细的给了制备工艺和基底的假说。如果真实可靠，这将是凝聚态物理学的一个里程碑式的突破 milestone 好吧，看到了吧？我们看完这几个 AI 的情况啊，就能知道 Cloud 是遥遥领先啊，遥遥领先，不愧是我的 Cloud 啊！我从 Cloud 最初的版本啊到2到3一直是在关注，最近用 Cloud 少了，因为他最近 Cloud 我没付费，我 GPT-4 付的费，那么。GPT-4 啊也是不错的哈，但是呢，它对韩文看起来还是有困难的。但是一般韩文啊，我都是就是导牌论坛上的，我都是拷贝粘贴，那个理解的还是没有问题的。我相信啊，这个 Kimi 啊，如果拷贝粘贴的话呢，应该也能做到。但是显然对于这个韩文图片的这个专利的解读，GPT-4 也好 ，Kimi 也好，都不如 Cloud。
那另外呢，我们刚才啊也通过这个 Cloud 看到了李世培他一些内容啊，包括增加帖呀，增加了很多东西，也提到了气氛。哎，这里边啊就应该又想起了我们这个群里边有一位李老师啊，原来是一个搞热处理的，他呀一开始就有一篇自己写的论文啊，一直想发表没发表了，但是呢很多朋友都看过啊，包括这几个著名的炼丹大神，他就提出啊这个气氛很关键，如果没有严格的气氛控制，你很难完美的复刻啊 replic 就是复现 LK99， 这也是 LK99 啊不断的出现各种各样的情况的一个可能啊，所以呢，我也希望啊，这个李老师呢也能参加到这个炼丹大军中，用你的这个论文是吧，用你的理论来复制是吧，锦炉丹，哪怕它不超导呢，只要你用你的这个工艺能够这个就是多次复现一样的结果，哪怕它不超导呢，说明你这个气氛控制的工艺是过关的。然后呢，咱再琢磨怎么能让它超导。是吧？这个一口吃不了一个胖子，是吧？然后呢，你的论文我觉得发表就有可能了，因为现在他的论文呢，主要还是理论，所以呢，你如果能够炼丹，哎，你这个起码你看人家炼内丹、炼外丹的是吧？这内丹都炼出来了，在外丹也要开炼，你要有理论。这就是啊，关于最近几天啊，一个是李世培啊，这个韩国量子能源研究所新专利啊，他的这个叫什么呢？我们看一下一个图片啊，很有意思的啊，叫这个大口吃天下啊。这个李世培呢，有人给李世培新画的一个图，我们给大家看看，非常好玩的。好吧，画到我的脑袋上。这是韩国网友导盘论坛上的给李世培画的一个图啊，这个我做了遮罩，我把这遮罩去掉。哎，我把遮罩去掉了啊，看到了，还是很帅的啊，很带劲儿的是吧？这可不能说油腻中年男了啊！上次说了一个油腻中年男，韩国网友把我喷死了都快。给李世培做了一个大白牙的图片，我觉得这个图片呢就能这个准确的描述李世培和量子能源研究所的这个专利的内容。那是什么呢？大嘴吃天下，我一个专利啊把元素周期表都给你盖住了，是不是这个理儿啊？好了，这就是今天跟大家聊的内容，谢谢大家收看。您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的话呢，请您关注、留言、点赞和转发，来个一键3连，拜拜。